然后我说了，我不知道当时让我说的这些人你们得到了什么，但是大宝不开心，这是事实吧，对不对？所以玩互联网这大半年，其实我也看明白了很多东西，你知道吧？就是就是你还得做自己，你得做自己。就是我知道我在干什么，我知道我在做一件善良的事情，那我就不要太在意别人说什么，因为他可能往往会让我生活变得更糟。像前任的事情也是啊，有很多事情我想跟你们说，知道吗？但是我说出来之后，他就是有一连串的连锁反应，就好像我仅仅只告诉你们，为什么我对糖糖这个名字会有一个比较深的一个意义。那这件事情就后面一下搞到我跟大宝后来发生了很多很多的事情。我不说，有很多人，你看现在还是会有很多黑粉，对不对？其实你不是个好人，你怎么样？但是你去告诉他事实呢，对不对？我几个老公，你有几个老公，我就有几个老公。你说这种人，你说我要跟他说了吧，对我来说，生活又有什么益处呢？牙没有拔呀，发烧不能拔牙，还得等2天。对啊，说出来了，但是，前任这个事情，我觉得吧，在我心里面埋了1-2年了，我都没有讲。但是家人们，我希望你们去理解我一下，就是，其实我这段时间的整个精神状态是挺差的，就是因为我经历了很多很多的诋毁，然后还有一些恶意的伤害，但是我又不能放在网络上去讲，其实我的状态是挺不好的。那每个人在状态不好的时候，他都会有一些失控的时候，就是我实在可能忍不了了，所以说我当时就把我前任的这件事情说出来了。那我说这个的时候，其实你按我现在比较平静的情况下，别人再怎么逼我，我都不会去说的。但是那个时候我的状态比较不好，我情绪是有一点失控的，所以说我就把这个东西说出来了。然后包括就比如说像我弟弟的这些事情，其实我并不想说，但是那个时候我真的是觉得我已经被网暴的，就是我很痛苦，所以说我就把一些事情说出来了。就是这样子，我希望我的叔叔阿姨们，你们能理解我好不好？就是因为每个人都会有情绪失控的时候，就是我觉得很委屈，但是我不能讲，然后我解释了之后，然后又会被别人大做文章，但是我也不可能365天24小时都把自己的情绪控制得特别好，然后所以说我当时才说出来了这个事情。那我说了这个事情，我现在想一想，为了让那帮不相信我的黑粉去相信我，而导致我跟大宝产生隔阂，那我觉得以后还不如别说了，真的，因为那些人不值得你们说对不对？谢谢红梅姐姐。对，然后为什么我不是，就是说我觉得如果说会伤害到我身边的人，然后来说一些事实的话，为了得到一些不信任我的粉丝，那我要这些人干什么呢？大不了就不玩了，不就是吗？只是我觉得每一个女孩子她都是爱惜自己的名声的，就是你说我什么有孩子，然后离过婚，然后有什么前夫这个那个，以前是干嘛干嘛的，就是我可以不玩互联网，但是我是一个女孩子，我不能不要名声，我以后是还要正常生活的，所以有时候我确实会有情绪很崩溃的时候，然后所以
所以说我可能前段时间说的有点多，真的说的有点多，然后说的这些话可能我当时觉得让我心里面舒服一点了，但是对我其实真实的生活没有什么帮助，真的没有什么帮助，改变不了什么。所以既然说了吧，我觉得人做什么事情就是落子无悔吧，我说了我也不后悔。但是我没有想到说唐先生这个事情会让大宝的反应这么大，可能是来源于说大宝他本身他确实他心里面有一点不自信，然后会有一点自卑这个样子，所以说当他觉得有一个男生然后曾经也这么爱我，然后对我这么好，还比他优秀，他就会比较难受这个样子。对人家好，对，我跟家人们就说真的，就是我当时，今天下午我们就闲聊，就是说我们当时这个养鸟这个事情啊，我没有啥好隐瞒大家的。我一开始养鸟这个事情真的跟前任没有关系。我跟大家说过，因为那个时候我生病了，然后我在家里面出不去门，然后我就想养小动物，所以就养了。然后但就并不是说因为谁我去养的，就单纯的就是因为我出不去门，我比较无聊，然后我就养了，养了之后就蛮喜欢的，然后后面就越养越多，越养越多，然后到我后面，然后我去做那个鸟舍的时候，家人们其实刚开始也是不赚钱的，因为我从来就没想过这个东西能赚钱。但是你说他后面赚钱了没？他也赚了一点米米，真的赚了一点米米，但刚开始就是玩的。那个时候呢，跟前任在一起，他也挺支持我的。就是他为什么支持我，是因为他觉得你喜欢这个东西，然后那作为另外一半就是爱屋及乌嘛，然后那他就也有帮我去照顾。但是你说我去做这个完全是为了前任的话，不是这样子的。然后包括我不开心也是，我觉得大宝他擅作主张的去把这些小鸟去卖掉了，然后我是心里面有点舍不得，但是不是说舍不得前任，就是家人们你们懂不懂我的意思？就是我觉得要卖的话，我可以去做一个告别嘛，对吧？然后或者是你跟我商量一下，然后我们两个现在才刚刚在一起，然后他也只是说做我工作上面的一个助理这个样子，但是他确实是挺有主见的，家人们，大宝真的是挺有主见的。我会想到很多，你知道吧？我会想说，那以后我的工作、我的生活方方面面，是不是都需要去被他支配这个样子？我是一个比较独立的女孩子，然后就是大宝呢，他其实内心他是有一点大男子主义的，他希望能多安排我的生活或者事业方方面面的，他就是觉得如果我不愿意的话，我会怕我打击到他的自信心。家人们，你们知道吗？为什么我很难办？假如说比如说他想去帮我管理公司的一些事情或者生活上的一些事情，如果我总是说不行的话，他就会觉得我是不是看不起他，会不会觉得是我不爱他，我看不起他，然后我不信任他，或者是觉得他没有能力。但是如果我的事情
都由男朋友来支配的话，其实我也不是很开心，家人们，你们觉得呢？就是我觉得我可以把我的生活打理得挺好的，然后很多东西我也习惯了自己去做主。我跟叔叔阿姨们说句实话，就是说怎么讲呢？我爱他，我会对他好，但是我不认为我爱他就应该我的生活、我的事业，所有东西都得听他的。家人们，我不知道我这个思想对不对啊？就是我爱你，但是我依然是我自己啊。还是你们觉得爱一个人就是应该无条件的包容他，什么都听他的？因为我都听他的，我不开心啊。家人们，就是像我知道我的爸妈很爱我，但是也不代表我爸妈做的每一个决定我都要去听我爸妈的呀，因为我得有我自己的思想啊，我也是一个独立的人呢。可能有的叔叔阿姨感觉说你喜欢一个人你就得无限包容他听他的，那看什么事情啊？因为我有我的生活，我有我的圈子，然后就是就是我谈个恋爱我不能那种就是我觉得我还卖给你了就是变成了你的员工的那个感觉就是比如说大宝他每天想干嘛或者他想做什么事业啊，我可以给意见，但是我绝对不会说去阻止他或者是强迫他去做，因为我觉得我们要彼此尊重，我们有每个人自己的一个生活跟圈子。如果你说我跟他在一起我就要所有的东西都按照他的想法去做的话，家人们，我说实话我可以短期是可以的，但是长期的话我必须得说实话我做不到，你们会不会原谅我？就是我没有办法就是一辈子都是这个样子，因为可能有的女孩子可以，但是可能糖糖这个性格确实不行。我感觉很难受，就是说我的生活被别人支配了，这样很痛苦。对，然后就是比如说像家人们，我说真的，就是卖小鸟这个事情，你第一个是确实大宝来，他没有跟我商量，知道吗？就是我感觉他没有尊重到我，这是其一，然后其二才是他确实是卖了很少很少的米，基本上相当于白送嘛啊。那这个米的事咱们就先不说了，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我感觉我没有被尊重到。然后但是这2天就是这个事情其实我是一肚子火，但是我不敢说，因为我说了就是他就会感觉我在怪他，然后或者是我在心疼这个米，或者是我把小鸟看得比他重要，知道吗？我不敢讲，就是我有情绪，包括大宝的粉丝，你都会觉得说，糖糖那鸟比大宝还重要呗？家人们，那小鸟咋能跟人比呢？你们说对不对？其实没必要去非要往这个东西上面扯，这不是什么鸟跟人的问题。我如果因为这件事情生气，就会有人说，糖糖你把鸟看得比大宝重要。其实不是这样的，我只是觉得他不尊重我，就好像你今天在我房间里拿了一个包包，然后你觉得不好看，你不经过我允许你就给他卖掉了，然后那如果是你可以接受吗？家人们，咱们换位思考一下，现在是你的老公，你有一个包包你很喜欢，他觉得不好看，他给你卖掉了，米也给你了，
但是是你的话，你能接受吗？然后这个时候你如果生气了，别人就说是包重要还是你老公重要？你们换位思考一下，因为每个人你们真的是这个事情没有到你自己身上，你是体会不了的。如果今天是你老公去卖了你的东西，不跟你商量，你也会觉得很生气。他不管他是一个包还是一个衣服还是一个什么东西，只是因为在你另外一半的概念里面，做这个事情是不需要跟你商量的，你们懂吗？最严重的点是在于，他认为他不需要跟你商量这件事情，只要我是对你好的，我做了这个事情，你就应该感谢我，你不应该来怪我，懂吧？而不在于今天他卖的是一个包，还是一个鸟，还是一个公司，这个都无所谓的。最重要的是他骨子里认定我们两个在一起了，你的这些东西就是我的东西，我觉得它不合适你，我就把它处理掉，你就应该感谢我，而不是来怪我。就这个思维一旦产生了之后，你就很麻烦了，知道吧？所以我不开心的是这儿，但我不敢说，我说了他想说，鸟比我还重要吗？你为什么把鸟看得比我还重要？就是这个就让我真的很难受。如果这个思维不改掉的话，那就哪天就像我说的，我公司一个项目我很看好，但是他眼前他是不赚米的。家人们，我这个比方你们听对不对？就是我现在看中一个项目，但这个项目可能目前是不赚米的。如果以大宝的思想，他会觉得就不要做，但是我看好他3个月5个月之后是可以赚米的。他认为不行，那我就必须得不做，那就得他做主，那我的整个生活都乱掉了，知道吗？就乱掉了。我不能说因为谈一个恋爱，我的整个生活的节奏什么这些东西全部都乱掉了。这个是我觉得让我确实这2天心里很不舒服的。对，不是这只是个比方啊，不是说大宝要卖公司，就是说，那你今天有这种思维的话，你以后可能就会造成更严重的一个后果。其实他真的是很节俭、很善良，这个是没有错的，家人们。所以，为什么我昨天发视频我会去说？我说，我觉得可能我们2个没有结果，家人们，就是我觉得如果是这样发展下去的话，如果他的这种惯性思维不改变，我们2个很难有结果。你们说对不对？就是我说的是一个事实。如果说你觉得2个人在一块儿就得我听你的，然后你只要是你认为你对我好的事情，你做了我不接受就是不行的。如果是这种思维的话，是很难走到一起的。因为我认为的爱就是我用你喜欢的方式去爱你，就像我父母爱我，然后那我父母可能他并不希望我去做这个行业，但是他因为他爱我，所以他尊重我，而不是说我父母爱我，所以说我父母觉得做什么好我就做什么。那我理解的，我父母从小灌输给我的思想是这个样子的，就是爱别人应该用别人喜欢的方式去爱他，而不是用你认为爱的方式去爱，对不对，家人们？但是我跟你们说，你们可能听得懂，但是可能我给大宝说，我不知道他能不能理解我。你们肯定听得明白我的意思吧？听懂的扣1。对，我不知道大宝能不能听得明白我的意思。大宝听不懂。
不管我们两个以后会怎么样，我以前说的那句话还是这句话，就是我都不会后悔我跟他在一起过，就是选择跟他在一起，知道吗？我也想看看大宝这2天他自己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反思。然后但是我真的，我们俩就算有一天分开了什么的，我也不会后悔，因为我觉得其实大宝真的是很好的人，只是看我们两个的三观能不能融到一起去了。你们觉得我跟大宝能不能融到一起去？大宝的公司啊，大宝在我公司，家人们，他之前做的那个公司做茶叶，家人们，也不是说因为谁做不了了。家人们，我跟大家说，大宝之前做的那个茶叶，就是这2年经济形势不太好。我这么给大家说吧，经济形势不好的时候，对几个东西影响最大，其中有一个就是茶叶。就这么说吧，就是大家手里都没有米了，还有多少人有闲工夫坐在这儿喝茶？家人们，这是很简单的一个道理。所以说其实大宝他原来做的这个行业，他是受了一个大环境影响，我并不认为是说大宝自身有多大的问题，我也不认为说大宝一个茶叶没做成就说明大宝是一个没有能力的男人。家人们，你们说对不对？是真的，就是它是很简单一个道理，就是大家这2年都没什么生意谈了，你觉得还有多少人坐在那儿喝茶呢？第一，大家不敢休息在家喝茶；第二，就是包括公司的业务都在变少。其实茶叶很大的消耗都是各种公司的一些商务来用，对不对？你商务活动都减少了，整个茶叶市场都在变小。所以说大宝的茶叶自然不是他不好做，是说实话，做茶叶的都不好做。所以说他这个茶叶就是不是很好，也是正常的，完全可以理解的。不代表说大宝他本人是有什么毛病的，因为他原来前2年整个经济形势好的时候，他茶叶也是赚米的，只是今年大家都不好做。对，然后他现在在我这边，他现在在我公司这边，就是说实话，经济形势不好对化妆品影响不大。家人们说对不对？就是我也不是做得好，我只是运气比较好。这个其实有时候就是运气，就是选的赛道的问题。因为化妆品嘛，就是咱经济形势不好，不影响我们女生爱美啊。对，所以说我们化妆品的话，确实影响不是很大。对，所以他现在在我这边做。你不可能说1个月少赚了一点几百块，你说你不擦脸了吧，对吧？这很正常的。但是你可以不喝茶，但是你不能不擦脸嘛。对，所以说他现在在我这边做。其实公司里面的事情有时候他愿意多管一点嘛，就是不是太原则性的，我不说什么的，这个我不说什么的，就是别动不动就卖我东西就行。对，这个还是可以的。1个月不知道呀，这其实我前天跟大宝我们2个因为这个事情有一点不愉快，这个事情这2天我们2个交流不多。我们2个这几天交流不多，然后就是工作就是正经工作，也不会说2个人在公司里面谈论什么私事的，工作就是工作。然后我也是去公司这几天打个照面我就走，因为我这个牙齿痛，然后又发热，我又怕进公司久了把别人都给传染了。所以你看我今天下午我3点多